对，我们跨年的营地，看你，我们露营也要打牌。但是我有吸打开。Fire， 对，没有喝，我哈，你们也开始。等一下，我起来。新年快乐！嗨，大家，我们今天是2020年的最后一天，我们来到美富安，对，苗栗的美富安露营区来度过我们今年的最后一天，加上跨年，对，然后这次的很多人，对，这次非常多人，尴尬个屁哦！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是要开始，我们开始就要搭帐篷，对，搭帐篷，然后我们东西超级多的，对。我们东西整车一整车，对，好，哎，中诚，可以，开始动工。我要当那个谁，宋仲基。好，他离婚嘞，没关系，离婚还可以再娶再娶一个，你只能娶一个而已。没有啦，我要去搭帐篷，好 ，Go， 走，来。拿下面好，拿下面。你看，真的，你看你们平常都不会做这些事的。然后平常也会做，好不好？我是公主跟皇后。对。哇，很棒哎，你们。我一想到 YouTuber 就不用买东西了。哎，衣服你们先拿出来呢。我马上你们晚上再拿，衣服可以晚上再拿。对。请问你在偷懒吗？我煮完这些都是我煮的。你看允晨，允晨这个拿这个是我煮的。他多认真啊！接手的真是说，他在一直坐着，大家都站着。故意这样子拍，谁叫我帮他拍照啦？完美照。我这种方式哦，我这个是小切口。你就当看影片的粉丝，我找你去用的。哎，不要剪掉。威涵很久没录影了，对，很久了。如何？我已经忘记我上次录影是什么时候了。好，你放手看看，你放，你在上面。这样写起来是对的吗？对啊，是对的。可以哦。我们要生2把火，这样会太多木头。不会啦，不会。对，一个是焚火的，一个是烤肉台。等一下，我要关火喽。打地了哈。好，现在是拍照时间，对，大家都在拍照，对，有没有？大家都在拍照，像这个啊，还有那一对啊，也在拍照。还有这一对也在拍照，好可爱。对，拍照，雨安的角度可以吗？完美啦，拍出来都是美女。哦，好美啊！水干那下嘞。我们的这个空间已经好了，对，然后现在大家都在拍照，很可爱。我们这次搭的很可爱，对，我们跨年的营地，你觉得如何？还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吼，好，不错，对，气氛很好，对，气氛超好的。如何？可以耶，可以吗？可以。而且它里面没照打。颜色超漂亮的，对啊，颜色超漂亮。你的韩籍成功了，成功啊！哇，来试一个。现在很热，应该好吃。但我觉得还 OK，就是手拿可以。拿一个。哦。来，你要自己在哪里？要啦，你吃饭呢，你又不是吃这个。没有到很小啊。没有，你超小。超小。你超小。他是吃气氛的。他也是。吃气氛的。你真的也超小。你两个都超小，就你们喜欢乱。你们吃饭压力真的很大哎。哪有那个？怎么会？好像我们那个还会顶动。没有，我的想法是，我看你。我们露营也要打牌。但是我有西打开。连东南西北都搞不清楚要打什么牌。我是北啊，那我是哪？北，那我这边呢？我过来对面。那我不怕热，这个可以在我这边买。哎，不是我骰，为什么不是我？因为我开始东家。你，对。真的到了，差一台
熟，还不熟，对，还不熟。那女生，我打。那你看喂一下好不好？好甜，超甜。然后我没有胸可以露给你看哦，这个你只能那个喝而已。好，我帮你接，很甜，很像香槟。好喝。那摇一摇吧，摇一摇喝一下。最近看到这个哦。好了。哎，我当庄了。好来。好，云晨，气势来喽！来，云晨来喽，继续哦。哎，是8。好，要摸了。又开始摸，已经快了，这两个。好摸。云晨，哎，你在干嘛？对。好，第一次热红酒，我同事说要先炒，对，教学热红酒。对，要先炒，你要先把香料都炒一炒。对，然后我现在在帮他切苹果。对，然后加入苹果的话最好切小块一点点比较好，因为这样等下比较入味。对，你用什么切？你有办法再把这大块再切一半吗？可是它上面有糖哦，你要小心一点。然后你夹过去。哇，好像很热闹，有味道。哎，小姐姐，那个酒，帮我找热红酒，帮我找红酒。那一瓶啊？那一瓶不用廉价那一瓶，先拿廉价。哪一个是廉价？两瓶都廉价吧？没有啦，有一瓶不是在米山的吗？没有，但是廉价。那个应该也不是贵的。2瓶的。我要拿那种可以直接开的就好了。好，来，开丢了是不是？对，棒哎！来哦！赞哎，那个很赞，真的。苹果有视觉的那个响应哈。真的水果酒的感觉。然后这时候就等它滚起来就好了。有点人看人见了。突然超级多人，对，超多人。我是隔壁的朋友，隔壁的朋友来了一堆人，对。不错。已经认识3个，但还没有陈庭文，转过来好不好？她叫公主，对不对？公主很会喝的，我们很喝的。别泡啊我在 Amber。